气沉的样，说我气氛弄到天地，无吞不动相望，创作叫手握雄兵，雄势扣分。将阮生父张伯开出因果正分。文武不行，从罪为恶。今日我从罪家破关无常，何以乎了？人间再闻一枪消魂，一剑相骨之中，都完剑龙凌霄之际。兵临上好，上好一处解决。金龙归一口，山河平稳无。闻天下不动如山，无忌创最将。星球多停在现，有血红红。我说金榜，欢喜百年。只是讲剑气红锐吹秋腰，高王兵力束寒空。一次练习不一定咯。真好，为我幸福欢舞吧。意识精魂流动不凡，三岁攻体派天提升，吞天灭地万福灵，震动四方，随即剑端开启，攻把攻人攻平孤城，无血无骨无气奔强，中原干戈再现一种格调，是创作者一发天下，一时不动城杀绝武林，这场所有科技未来局势关键战役。将如何了结呢？以身在暗处重影，机灵星又将作何动作？李忠礼，木村惊险李忠耀，以破无穷之一响。局中局，世事如局又如棋。爱都执行破天机，震动剑，以玉龙烟任红魂，用尽天下谁为尊？激动剑，我日中钢千年压，幽轮灭世新主角。三高本愿，三高创世之道，五行代替，游轮乱世之初，圣修涅槃，愿救赎之人。霹雳灭城，开启希望之光。亲爱的观众朋友，感谢您多年来的支持与爱护，请千万不可错失霹雳国际多媒体新年度最新力作《霹雳飞翔之游轮逆破》。